近年来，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喜欢上了潜水活动，而对于潜水的爱好者来说，在海里面简直就是另一个世界，可以看到各种海底生物以及颜色绚丽的珊瑚。如果还能够与爱人一起潜进这个蔚蓝清澈的海洋世界那是多么的浪漫写意。但今天故事的女主角 Jenny 做梦也没想到的是，约好和心爱的男友一起潜水的这一天，竟然是她的死期，而迫害她的人还是她准备托付终身的爱人。Hello， 大家好，我是美貌与智慧并重的小南。原名石青菊的 Jenny 长得非常漂亮，在她工作的酒吧里只要提起 Jenny， 无人不知，无人不晓，说她是酒吧的红牌也不为过。就在这里，她认识了长得年轻英俊、高大威猛的Sunny。由于后者近几个月来频频到酒吧对 Jenny 展开猛烈的追求攻势，因此很快就将她追到手了。两人随后成了热恋中的男女。对于 Jenny 而言就好像遇到了真命天子。1963年8月27日这天Jenny 和她的男友Sunny租了一艘小船，准备出海。他们打算趁着这个风和日丽的天气，探索海底世界的美丽。Sunny 备好这个潜水器材后便在船夫的掌舵之下，带着女友离开新加坡海岸，缓缓地往这个海中央驶去。当这个船只抵达杜亚岛后船夫依照指示下锚停泊在两个小岛屿之间。这时的 Jenny 心情既兴奋又紧张，毕竟这是她第一次潜水。Sunny 一边忙着为她套上潜水衣以及穿上这个潜靴，一边安慰她说：“还记得我教你的潜水招式吧？你先下水，我随后就会跳下来。”那在爱人的安慰以及从旁指导下， Jenny 慢慢静下心来，深吸了一口气后，扑通一声跳进了海里。但这时的她却感觉身体不受控制的不断往下沉，她感到非常害怕，想要挥手叫喊求救时却被这个海水灌入她嘴里。而后在急流的冲击下， Jenny 不到一会的时间就沉落海底，失去了身影。然而这时站在船上的Sunny却显得若无其事，一点也不紧张因为他根本没想过要去救 Jenny， 嘴上还露出了阴险的微笑。反倒是站在旁边的船夫吓傻了，都不知道要怎么办呢。经过警方初步的调查Jenny 潜水失踪的案情并不简单，因为 Jenny 失踪还没到24小时，Sunny 就已经很着急的拿着保险单前往保险公司，要求办理这个索取赔偿金的手续。正常来讲自己的女友潜水发生意外，应该是要难过和痛心，应该更努力的去争取救自己爱人的机会才是。但是Sunny却迫不及待办理这个保险金赔偿于是警方决定逮捕这个Sunny，以做进一步的调查。原来Jenny 曾购买了3份的意外保险，投保总额高达45万。第一份保单的投保额为15万，那原本在1963年8月26日期满，不过Sunny却在8月27日早上出海之前为他缴付这个保费，但只是将有效期展延多5天。第二份保单的投保额为10万元，原本在1963年8月31日期满，那第3份则是投保20万。此外早在 Jenny 出事的20天前Sunny 曾于8月7日陪同 Jenny 前往这个律师楼办理受益人的手续，签订这些保单的唯一受益人是Sunny的母亲。事发后的第6天警方重返现场，并出动蛙人到海底搜索，终于在 Jenny 下水处约45尺深的海底找到相信是 Jenny 穿过的一块潜靴后跟。在这个靴块上警方发现了有2道被利器割破的裂痕。而后经过多天的搜寻，警方依然找不到 Jenny 的遗体。虽然 Jenny 的身体沉下大海无法寻获，但警方从各种迹象还有证据显示，这起意外是被Sunny设计的。
据专家表示潜靴是潜水员借以平衡身体的必备装备。一旦这个潜靴断裂呢，潜水时就会失去平衡，导致活动能力受阻。这对于初学者来说是非常危险的。警方也很清楚知道，在一宗没有找到遗体而又找不到死因的案件中，要判定一名嫌犯的杀人罪并不容易。不过，从调查中收集到强而有力的间接证据呢，警方有信心能将这个凶手治罪，以还逝者一个公道。于是，这起没有遗体的谋杀案在新加坡高庭开审。时年28岁的Sunny被控蓄意迫害罪行，被告一单罪成，唯一的刑罚是绞刑。控方在开审过程时呢，揭发了Sunny的杀人动机，证明他早有预谋迫害 Jenny， 而当时的控方没有解剖报告，也没有死因报告，唯一的依靠是根据当时的情况推敲的间接证据。Sunny这个人不但长得高大英俊，还能言善道，很会讨人欢心。在求学时代他已经是一名风云人物，学业成绩亮眼之余，还是一名体育健将，曾在游泳赛以及赛车中获得良好的成绩。毕业后呢，Sunny就迈入职场，担任这个保险代理员充满野心的他想要创出一番事业，所以这个小小的职位呢，并不能满足他。然而，过度的野心不但没有让他攀上事业的顶峰，反而欠下一身债，落得被判入穷饥的下场。此后，Sunny开始借酒消愁，流连于这个风月场所，并因此而认识了 Jenny。两人可谓一拍即合，感情迅速发展。而 Jenny 更是对Sunny痴心一片，不管男友说什么，她都深信不疑，凡事也以Sunny为主。殊不知，这一切都是Sunny设下的爱情陷阱。因为自从被判破产后，他千方百计想要摆脱穷极，所以在遇见 Jenny 后呢，他就知道 Jenny 可以成为让他迈向成功的踏脚石。首先，Sunny提议 Jenny 向保险公司买这个保险，他以为这是男友对他的关心，因而向3家保险公司买了3份保险。总投保额高达这个45万。1963年8月7日 ，Jenny 又听信男友的话，在律师楼立下遗嘱，指定Sunny的母亲为保险唯一的受益人。因为他单纯的认为自己是洪家未来的媳妇，那么家婆当受益人应该没有问题吧。当办妥手续1个星期后，Sunny开始一步步进行他的计划。他先是租了一辆跑车，开开心心载着 Jenny 到郊外兜风野餐。可怜的 Jenny 还不知道Sunny背后的阴谋。当Sunny开着跑车经过一个山区时呢，车子突然失控撞向了路旁的山壁。而跑车伤势最严重的部分是 Jenny 所坐的这个副驾驶位置。狠心的Sunny是想要制造女友因车祸而身亡的意外，所幸他的伤势并无大碍，逃过一劫。但没想到逃过一劫，后头却还有一劫在等着他。过了2个星期后呢 ，Jenny 已经从这个车祸惊魂中恢复过来。这时Sunny无意间问他想不想去潜水放松心情亲眼看看美丽缤纷的珊瑚，并且答应他会教他潜水。所以 Jenny 很期待这一天的到来，但是他怎么也没有想到这一去他就再也没有回来了。这起找不到遗体的潜水谋杀案在新加坡高等法庭开审，陪审团在法官的指引下做出一致的裁决，判定Sunny谋杀 Jenny 罪名成立，等待他的将是死刑。虽然Sunny家人抱着最后一线希望上诉，但却被法院驳回。接着其家人也发动这个签名运动要求新加坡总统宽赦，但是这一切的努力均告失败。1967年2月6日清晨，Sunny被送上绞刑台正法，终于为他所犯下的错误付出生命的代价。这也是新加坡有史以来第一次在没有遗体以及没有医学报告之下呢做出的历史性判决。这起凭借着间接证据裁定的案件呢，日后也成为新马
众多案件中的引用先例。小南认为这起案件的女主角其实真的很无辜，纯粹是因为爱而相信Sunny，却不知道这个口口声声说爱自己的人，脑子里都是伤害她的想法。希望大家不要以爱之名去伤害爱自己的人，爱的同时也要保持理智，判断是非对错。我也希望这样痛心的案件不要再发生了。Hello， 大家好，我是美貌与智慧并重的小南。今天小南有一个重大宣布，那就是小南频道要开启会员功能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支持，让小南的频道达到3万的订阅数了。如果想要继续支持小南说更多精彩的故事给你听，做出更好质量的影片，赶快按下订阅旁边的加入按钮，成为会员吧！不想加入的观众也不用担心，你还是可以看到小南的奇案故事影片，只需要把影片中的广告看个至少30秒对小南来说也是一种支持了。希望男粉们能继续陪伴我成长哦，爱你们！